手！师弟，还好没来晚，师尊，100年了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顾玄尘，他怎么在这儿？不过我如今容貌大变，他不可能认出我。可是这场景真有点熟悉。小子，别以为测出个前无古人的天赋就能一步登天了，在这仙界可不是光有天赋就能行的。你这么好的灵草，给你用了也是浪费，还不如给我们哥几个喂喂灵兽呢。你这种身世，就只配用我们剩下的。此等天赋呀，给你真是暴殄天物。若是生在我们家族，你若是不懂得珍惜，不如我们就毁了这碍眼的根基。我看你还能不能狂得起来。我的手！首座，好热闹，是在表演如何以大欺小，以众凌寡吗？首座饶命！首座饶命！首座饶命！再也不敢了！极度贤能，心肠歹毒，甚至还想毁人根基。封你经脉10年不得修炼，现在立刻从我眼前消失！封脉10年，首座大人，那我这辈子就废了。首座大人，饶了我吧，首座大人！哎，你少说2句吧。首座大人出手能保住小命就不错了，快滚，走啊！起来吧。天生灵体，骨头也硬，倒是一块未经雕琢的璞玉。做我离光的徒弟，接还是不接？弟子顾玄尘，此生此命，皆付与师尊。好，从今日起，你便是我离光座下首徒。是，师尊。这般救人于危难，倒有几分我当年的样子。可惜啊，这孽徒与我早已决裂。既然要回天律阁查清一切，那这不正好是送上门的机会？随意对他人下死手，是想被剔除仙籍，还是想魂飞魄散？顾判官，小的不知道顾判官的驾临，小的并非是有意冒犯天条，实在是这个贱人，是他私藏违禁灵草，被我们青木门发现，小的也是一时气愤，便想小惩大戒一下。判官大人明鉴，大人明鉴，大人明鉴！你在说我吗？大人冤枉，我都不认识这草。小惩大戒，是冲着人天灵盖去的吗？刚摘除的违禁灵草，上面还残留了青木风的气息。你真当本官这么好欺瞒是吗？不，小的不敢，小的知错了，是小的猪油蒙了心，是小的私藏违禁药品。顾判官大人饶命！顾判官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天律阁稍后会调查青木门，至于你们，封脉10年，不准修炼。谢大人饶命！谢大人饶命！走。哇，老顾，你这次出手够快的。你不是向来嫌碰这些渣子脏了手吗？哦，最近青木门跟旋风宗关系走得极近，土冈判官那边怕是会借题发挥。哎，这不对啊，他气质怎么那么像？不可能！离光首座已经陨落100年了，而且你没牡丹剑，错觉，一定是错觉。100年，100年，我竟昏迷了100年，这么久。姑娘，你不知道吗？
这仙界无人不知啊。100年前，离光首座在前往北境途中遭遇虚空乱流，不幸陨落。唉，北境，灵脉，他们是这样掩盖真相的吗？哎，姑娘你，好的很，抹杀真相，这本厚礼我记下了。现在，你也是离光首座的崇拜者吗？你再崇拜，你也不能吐血呀！这傻孩子没救了。不过，这下可以名正言顺的进田里哥。啊！独行经烈至此，这100年，师尊到底。不错，计划通。不是你不过他的灵力好暖和，不行，不能真水，这是必然。你认识啊？此人身份特殊，而且身中7毒，是重要线索，此地不宜久留。走，我们回天律阁。哎，重要线索？我怎么觉得你报的那么小心翼翼呢？哎，你们等等我啊！顾判官，此毒能活到现在，简直是奇迹。眼下只能以温和仙药吊命，其他怕是……灵药用最好的。是，老夫这就去拟方煎药。这不合适吧？直接安置在静心院。他身上有重要的线索，我必须亲自看管。你行，你是判官，你说的算。哼，重要线索骗鬼呢？师尊，师尊，师尊。首座大人，宣城，怎么了？大晚上毛手毛脚的，你想干什么？师尊，原来他刚刚碰到你哪儿了？顾宣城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跟谁说话？滚开！师尊，是这儿还是这儿？孽徒，你疯了！滚开！我就是疯了，我是疯了，我就是疯了。我看到他那样对你，我就不喜欢别人碰你。你只能是我的，只能是我的，我不允许别人碰你，师尊。孽徒，我是你师尊。顾宣城，你现在立刻给我滚出去，否则休怪本座清理蛮货！否则休怪本座清理蛮货！又是这般不堪的梦魇，幸好只是梦，师尊他永远都不会知道我这肮脏的心思。宣城，还没看完啊？师尊，陪为师喝一杯。
师尊，弟子还有公务在身，饮酒误事。师尊，弟子还有要事在身，先告辞了。哎，这孩子跑什么？我怎会有如此污浊的心思去对待他？我不配留在他身边，我不配。弟子去意已决，并非一时冲动，与师尊坐下休息，一时无用，望师尊成全。什么？顾玄尘，为什么？是我这个师尊哪里做的不称职，还是哪里让你受委屈了？说清楚。师尊，很好，是弟子道心不坚，与师尊的理念渐生分歧。理念分歧，好一句理念分歧！你如今敷衍我，连句像样的理由都不找了吗？到底什么分歧？你说清楚！你今天要是不说清楚，就别想走出这个门。弟子无话可说。师尊若是觉得弟子忘恩负义，那便是忘恩负义。无论如何，弟子今日一定要走。好，好得很，顾玄尘，你今日若是走出这道门，你我师徒情分便到此为止。师尊，保重。师尊，我错了，大错特错。我的逃离未曾护住您分毫，反而让您失去了庇护，独自承受那些阴谋毒手。这一次，哪怕是心魔，也不能让我离开你。我只要你活着，好好活着。我不是被顾玄尘带回天律阁了吗？这里竟然和我旧时寝殿一模一样，难道顾玄尘认出了我？哎啊！老顾，我就只看一眼，我保证不插嘴。任何人不许靠近。一旦他知道了我早已知晓他身份，怕不是会连夜跑走。不可能！锁魂伤已彻底改变我的容貌与气息，顾玄尘他不可能认出我。既然醒了，就起来喝药吧。这么多年了，竟然还留着那玉佩。当年说走的也是你，现在留着的也是你。多谢大人相救。这里是哪儿？这是本官的私宅。私宅？这是想干什么？喝药吧。我自己来。我自己来。都是顾本培元的上品药材，看来暂时无性命之忧。你身中奇毒，此毒阴寒，一旦离开此地，活不过3日，
必须得把他绑在身边。太好了，就用这个理由留下。天律阁本不可以留人，但念在你所中之毒，牵扯到本官的一些陈年旧案，尚有查证的价值。现如今给你2个选择：一，离开天律阁，自生自灭；我选二，做我的记名弟子。啊！天律阁规矩繁琐，而且本官的私宅不可以由外人随意留下来。你如果一定要留下来，则需要一个合理的名分。名分？现如今，唯一想到的办法就是入我的门，做我的记名弟子。记名弟子？给他做弟子，给我的弟子做弟子，这简直是反了天了。记名弟子可以让医官随时监测到你体内毒性的变化，而且你可以借助这个身份查阅一些卷宗，说不定能帮你回忆起中毒前后的细节，助本官查案。这确实是最快留在天律阁的方式。为了解毒，为了复仇。弟子云舒，谢师尊收留之恩。怎么样？问出什么没？你怎么把他给放了？等等，他刚刚是不是叫你师尊？此女子身份称谜，又身中奇毒，放在眼皮子底下才好看管。最重要的是，不能让她四处乱跑。放在你身边确实让人想不到。哎，不过你也不用收他为徒啊，给他安排个杂役身份，在静心院不也一样的吗？我就是想收，你有什么问题？没问题，我这就去盯着他，省得他刚来乱惹事。顾判官，你怎么亲自来了？有何吩咐，只需传唤小官一声即可。登记新增一名记名弟子。是，您请吩咐。弟子名讳，仙乡何处？师承何派？名讳云舒，来历嘛，凡间孤女，身世先不写，暂居静心院。云舒，凡间静心院，就是收徒。你有什么问题吗？没问题。不过小官的意思是，斗胆确认一下，师尊名讳录入顾玄尘，不然呢？录你的？不敢，绝对是您，必须是您。妈呀，我这笔下去不会被雷劈了吧？分类物品按规制即刻送至静心院。是，保证完成任务，恭送判官大人。活了500多年，这是啥稀奇事都能见着。顾判官收徒了，我这录入的籍册不会被当成伪造的吧？不行，我得赶紧备份3份，不对，5份。没有灵力，连卷宗都搬不动了。100年前的卷宗可真多，希望能从里面找到我遇害前的蛛丝马迹吧。云师妹，乐欢师兄，我来帮你拿。云师妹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是不是给老顾下了什么凡间的蛊啊？乐欢师兄，你就别取笑我了。师尊不过是怜悯我无处可去。是，老顾这人吧，面冷心软，哎，偶尔软一下哈。哦，对，明日晨时晨练，你千万别迟到。晨练？忘了这茬，弟子还要晨练，本座800年没早起了，救命啊！弟子都是要晨练的。上次隔壁有个弟子迟到了1炷香的时间，被老顾盯着绕仙界跑了整整10圈啊！跑完直接趴窝3个月，这也太变态了吧！明日呢，你估计是从最基础的吐纳开始，哎，姿态啊一定要摆足了，就是那种我很努力，但是我真的很愚笨的感觉，明白吗？啥意思啊？你不懂，表现得太过聪慧，容易被加练；表现得太过愚钝，也容易被加练。得有那种努力型的，才能混个提前下课。哦，我明白了。曾几何时，
都是我定规矩，如今却……师尊，今日练习基础吐纳。还真被乐环那小子说对了。本座闭着眼都比这标准，算了，随便比划一下，显得笨一点也好。乐环绝对想不到，本座直接第4条了，摔一下装个逼，叫训练回去睡觉。哼，师尊，我做的对吗？哎呀！还挺好捏的。等一下，这什么情况？我不会是轻薄人家了吧？他如今这身子骨，怎经得起折腾？为了偷懒，竟如此不在乎身体。下盘虚浮，心思浮躁，不思进取。今日加练2个时辰。啊，2个时辰？不就是摸了一下吗？还真是小气。天哪！上次一个仙子跳舞转圈转晕了，倒向老顾，他可是直接用清风咒把人送到医官那儿了呀！啊，绝对有情况！乐环，哎，你这么闲，不如你在这儿督导他加练2个时辰。啊，他偷懒1分钟，你便陪练1刻钟。2个时辰还要加练？老顾，我真知道错了，现在就去巡山去。2个半时辰。好累啊！这水倒是好东西，算你还有点良心。我也想喝水，你不能只见新人笑，不见旧人哭吧？你不能这么对我。想喝自己去拿，别在这儿废话碍眼。绝对的重色轻友，我算是看透你了。师妹，好师妹，分师兄一口呗。老顾也忒偏心了。我的妈呀，这我可不敢喝，这可是天山灵泉，他藏了这么多年的宝贝就给你了。我现在找他拜师还能不能来得及啊？他这么大方吗？算了，不管，现在什么都没有我睡觉重要。我的清风笔，谁拿的？这么明显的破绽都看不出来，这届仙官的脑子是被门夹过吗？肯定就在你们几个当中。再不说的话，我就要请判官大人来查了。行啊，把顾玄尘叫来看，看他手下都是什么神仙。顾判官，您来的正好，属下一事重要发起，恳请您下令全面核查，定要揪出。可以。不是吧？你还真陪他这么玩？为了这破笔逐一排查，顾玄尘，你的脑子呢？出去可别说是本座的徒弟。你看那袖子都黑了，那边柱子上还反着光，大家都为这点小事不用干活了。你一个灵力低微的小女子，怎么这么……灵力低微和眼神好使并不冲突。云师妹，你这眼睛开过光啊，这效果可比我们强多了。好厉害！但是他竟然敢阻止判官大人。对呀对呀，这小姑娘一看就是瞎蒙的，竟然敢教判官大人做事。
完了，我忘了，老顾他一直注重查案程序。你的方法虽然快，但在他看来，估计是耍小聪明。这叫智慧。姐，我的好姐姐，可别说了。现在在天律阁，敢教老顾做事的，你是第一个。完蛋了，我又忘了，我现在是他的弟子，这不是在打他的脸吗？省时省力，直指要害，此法甚好。我没听错吧？判官大人宽人了？我这是在做梦吧？打我一下！哎，好痛！不是吗？难道是我幻听了？人赃并获，依法处置，带下去。是，多谢判官，也多谢这位姑娘提醒，还不快走！他居然觉得好，这小古板竟然也有认同的一天，还是他在阴阳我啊？可以啊，云师妹，老顾都听你的了。别说了，哎呀，没事儿，老顾不都说了吗？而且我觉得你比那些死读书的强多了，以后跟着师兄混，师兄罩你啊！是，好。罩我？当年你考天律阁资格证，还是我给你画的重点。这小傻子。不过我真的很不擅长伪装，必须尽快找到解毒方法。锁魂伤，这藏书阁一定有线索。几百年了，还是这种老掉牙的禁制，一点长进都没有。安保经费都被偷了吧？这什么时候有个接力法相了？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？刚才那一击，足以让一个高阶弟子修为尽失。以你如今的修为，你是想魂飞魄散吧？对不起，我迷路了。迷路能精准避开这些防护机制，却迷路到这本解毒秘典之下。锁魂伤是需要九转涅槃秘法才能解，而九转涅槃秘法是需要至纯灵脉的九星琉璃蕊为药引。你是想知道这些，对吗？你怎么知道锁魂伤？师尊，你还要继续演下去吗？你什么时候知道的？从见到你的第一眼。顾玄尘，你真是好眼力啊！第一眼，在凡间的时候你就认出来，看着我像个傻子一样，在你面前演戏是吗？不是的，师尊，你以为我是在演戏吗？看着您修为尽失，却身中奇毒，稍有不慎，弟子想想都觉得后怕。若是刚才那一击被击中，如果我……
你为什么生气？先认出来不点破的人是你。弟子没有生气，只是有些担心，一旦我跟您说了，您就会离开我。师尊，敌人在暗处，意图不明。您归来后，修为尽失，我只能将您护在身边，以师徒名分相护。这是我能想到最稳妥的办法了。听着倒是全面。师尊，您总是独自一个人行动，可锁魂伤一天不解，你的修为就不能恢复。我只求你，能不能相信我一次，暂时的相信我一次。我知道这件事情肯定要查，我愿意做你手中的剑，师尊，但我只求你不要再独自冒险了。信你，依赖你。顾判官现在说这样的话了，说的可真动听。那你告诉我，100年前和我断绝师徒关系的人是谁？如今我侥幸未死，你却出现了，还让我依靠你。顾宣尘，你拿什么让我相信你？弟子有难言之隐。100年之前离去，并非是我所希望的；100年之后未归，也是我的错。难言之隐，好一个难言之隐！想走就走，想来就来，当本座这里是什么呀？师尊，只求师尊再信我一次，就一次，从未也绝不会背叛师尊。100年前的教训，一次就够了。师尊，若弟子有半句虚言，甘愿受师尊惩处，绝无半句怨言。只求师尊别再不认我。又是这副语气。弟子知错了，师尊别生气。从我醒到现在，他确实帮了我不少。况且为了解毒，我现在不得不留在他身边。可是，什么人？藏书阁夜间闭阁，何人擅闯？出来！我看见你了。是本官。顾判官，属下不知判官大人在此，惊扰了大人，还请大人恕罪。本官需要查阅一些陈年旧件，退下。是，您继续看。太近了，真是越活越回去，被个闹掰了的小辈堵在这角落里，这姿势成何体统？顾判官，这是秉公执法，还是以下犯上？弟子只想护您周全，无论以何种身份。师尊，关于您当年被刺杀一事，之前发生了什么？顾判官需要正式立案，审问本座了吗？没有，弟子不是。暗算、锁魂伤，过程很简单，不过是一群见不得光的东西罢了。他们最好是给我藏好了，否则待本座拿回力量之日，定让他们神魂俱灭。那你有怀疑的对象吗？比如说结仇之类的。结仇，成千上万吧。你不也是其中一名吗？不，弟子不敢。那弟子怀疑，当年迅风宗因灵脉开采之事，与您冲突最烈，嫌疑最大。近100年来，他们与屠刚的联系也颇为密切。迅风宗，哼。离光首座，本宗申请的新矿脉为何被屡次驳回？此举是否过于墨守成规啊？灵脉休养期是仙盟共同定下的铁律，就是为了防止灵脉过度开采枯竭。
旋风宗是想第一个撕开口子啊。果然是他们，旋风宗果然是他们。但是涂刚动作也不少，当年往我身边塞了个进士叶兰来打探消息。首座大人，灵茶初沸，请您用些再忙。我往日有灵力护照，那枚锁魂伤根本不可能击中我，那只能是叶兰在我这杯茶里下药。涂刚当真是好算计。然后呢？锁魂伤需要解药，也需要至纯灵脉，但相关的卷宗似乎都被刻意的抹去了。顾宣辰，您和涂刚又会有联系吗？真是周到，今天得到的信息量够多了，演戏也是很费体力的。我困了，有事明天再说吧。恭送师尊。我去！旋风宗的灵元长老半夜突然到访，孤男寡女深更半夜共处一室，花前月下，距离暧昧。妈呀，我这是坏了老顾的好事儿吧？那个，今天外面天气特别好，我出去晒晒月亮，你们继续啊，我不打扰，拜。你去把他给我叫回来，问问旋风宗到底想干什么。是。乐环。回来，两位，这种事情也要带上我吗？不合适吧？一天到晚想啥呢？去会会那位灵元长老深更半夜唱的哪一出？云师妹刚打我那一下，和当年离光首座打我的一模一样，一定是我被打傻了。哎，你们两个等等我啊！判官大人，这位是我的弟子。哦，深夜打扰，那老夫就开门见山了。涂刚判官已经特许批准开采灵脉。怎么可能？这是违反灵脉休养期规定的。涂刚，你果然贼心不死，等灵脉彻底枯竭，整个仙界都要给你们陪葬。如今3大判官中，莫判官已经闭关，涂刚大人也已经同意，现在就只剩您一个了。莫判官，乐环的师尊既然一直在闭关，那现在天律阁怕不是大部分都被涂刚所掌控着？只要顾判官您也同意，那么这仙界中还有谁敢说半个不字？灵元长老，怕不是忘了，这灵脉休养期是首座大人设下的天规。你现在意图违反，是想挑衅天威，还是觉得这仙界容不下天道了？你这个小丫头，也敢拿首座拿天道压人！别说是首座早就陨落了，再说顾判官与离光首座当年也是理念不合呀。这首座定的律条，你顾判官难道就真心认同吗？真心认同？我也很好奇，顾判官真心认同吗？我的师尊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也配妄议本官的师尊？在仙界，千百年来，首座大人之言便是天规，哪怕师尊他不在，亦是如此。但凡你当时在外界都以为我俩不合适，说这么一句话，我们怎会闹到这个地步？现在又来装什么？他涂刚难道还想大过首座大人亲自定下来的天规？还是说你们旋风宗想翻天？你旋风宗的胆子真的比你们想挖的一个矿坑还大！你们，顾玄尘，你这个……滚回去！告诉涂刚，只要有我顾玄尘还在天律阁，首座大人定下来的天规，便无人可违。好你个顾玄尘，还有你这个小丫头，咱们走着瞧！
爽，太爽了！看迅风宗这老家伙不爽很久了。你们这气氛，话说我来之前，既然事情解决了，你们继续，我先走了。师尊，顾判官，方才为祸的话说的倒是掷地有声。师尊，弟子所言，句句属实。句句属实。顾玄尘，你我决定的那100年间，但凡你说一句这样的话，我们之间……师尊，我不是……那是什么？是顾判官如今权势在手，连本座的情绪也要在你的掌控之间吗？弟子从未想过掌控师尊的感情，只想求一个求证的机会。求证？100年前，那时候我……你说啊，顾玄尘，你总是这样，话只说一半，将人拒之门外的是你，如今拉着不放的也是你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弟子只想求您一个安全。你放心，在调查真相、恢复灵力之前，我是不会离开天律阁。但我们之间，等你什么时候把你的难言之隐解释清楚，我们再谈信与原谅。只要你愿意留下来，能够让我看见、护得住的地方，便好。至于那些龌龊的小心思，只有我自己知道就好了。才几10份卷宗，便有上百处篡改，屠刚，你可真是好样的！怎么又想起他？顾玄尘经手的卷宗倒都没问题，可我还能信他吗？哎呀，我的老腰啊！你咋一下要这么多卷宗啊？辛苦啦，因为我爱学习嘛，而且这也不多呀。这还不多啊？上一个这么能看的，除了老顾，可就是那位大魔王了。大魔王？对，就是首座大人。哎，他还是个大变态，看起卷宗来没日没夜不休息。那个时候天天骂我。算了，等我灵力回来，先第一个打死你。哎，果然有什么样的师尊，就有什么样的徒弟。老顾现在也变成了看起卷宗来不要命的样子，还来了个你。哼，你们啊，可真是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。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其实我们是一个闭环。不过顾玄尘爱看卷宗。玄尘来了，快过来看卷宗，替你师尊干点活。不看了。啊？不看就不看，这孩子今天气性怎么这么大？可能是真的不爱看吧。他爱看卷宗？是啊是啊，不过是在首座陨落之后，他像变了个人。怎么说？我跟你说啊，首座陨落之后，他翻遍了首座所有的卷宗。之后100年，只要他听到一点点的风声，他自己就会亲自过去，把整个仙界翻了一遍。而且还有啊，我告诉你，在我陨落后，翻遍了整个仙界。顾玄尘，这到底是迟来的误会，还是另一场精心编织的骗局？老环啊，我什么都没说。哇塞，好一个此地无银300两。西南那边送来3000份灵脉异动记录，需要归类入库，限时3日，你去处理。啊，3000份3天，
我就是跟云师妹聊聊八卦而已。2天。再见。其实我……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重磅消息，叶兰仙官回来了，就是那个离光首座身边那个进士叶兰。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重磅消息，叶兰仙官回来了，就是那个离光首座身边那个进士叶兰，说是要来拜访你，顺便看一下你刚收的弟子。他竟然敢回来！咦，叶兰仙官不是说是因为首座陨落一直闭门不出吗？外界都说他是一往情深，是因为首座陨落悲痛过度才避世。去他的一往情深！人家和屠刚说不定一起绕着我的坟跳舞呢。一往情深，首座大人遇害，他身为进士，事后还不知所踪，不仅安然无恙，如今外界更是说他情深意重。这个外界确实传他们两个关系匪浅，像是一对。绝非如此。哎，师尊否认，果然不过是叶兰一厢情愿。但他来得这么突然，莫非是听到了什么风声？昨天刚打了旋风宗的脸，屠刚还真是迫不及待，想把这条忠犬放出来咬人了。无论如何，叶兰到门口了，于情于理都要见一下。人家想来，咱们也拦不住人家。顾判官，在下叶兰，冒昧来访，还望一见。顾判官，100年未见了。乐环仙官，可否借一步说话？哦，那我先走了啊。这位便是云舒仙子了吧？不是的，但为什么给我一种熟悉感？最近听闻不少云舒仙子的事，可谓风头正盛。叶兰仙官谬赞了。叶兰，你今日前来是有什么事吗？无事的话，可以走了。说来也奇怪，我和顾判官向来不和，当年在首座身边就是这样。在下见到云舒仙子，只是心生感慨罢了。毕竟能让顾判官护在身边的女子，可只有云舒仙子一位。当年首座身陷非议，甚至遇害时，也未曾见顾判官半分身影呢。叶兰，叶兰仙官，首座大人威仪自成，何须他人维护？如今100年已过，你是心念旧主，还是另有所图？顾判官是被人说中了心事，恼羞成怒。云舒仙子，你还年轻，有所不知。当年首座对顾判官那可是倾囊相授，在仙界无人不感叹一声首座待他恩重如山。可结果呢？顾判官一声不吭的离开，首座大人还真是养了一匹捂不热的白眼狼。叶兰仙官，顾判官与首座大人的过往，何时轮到你一个外人来妄下定论？外人？云舒仙子，你维护顾判官的样子还真是熟悉。首座大人，顾学臣虽然是无意，但他重伤同门，此等行径必须严惩，以儆效尤。首座大人，长老所言在理。顾玄臣戾气太重，此番若是放过，必然有损您的清誉。依属下看，确实需要严加管教。叶兰，本座尚未开口，何时轮到你来管教本座弟子了？长老，玄臣是本座亲传弟子，他的过错也是我教导无方，所有责罚我一力承担。像，真是太像了。除了这张脸之外，剩下的什么都像。如果真的是你的话就好了。如果你过来只是为了说这些的话，你现在可以走了。既然这里不欢迎在下，那叶兰便先行告辞。不过，
我们来日方长。他说的对，当年是我不该走。够了，顾玄尘。我不知道你是不是装的，但过去了就是过去了。其实你不是要自证吗？好啊，我给你一个机会。既然我的身份被怀疑，不如我们自己设一个局，请君入瓮。师尊的意思是？我刚刚看的那些卷宗，涂刚和他底下的人足足修改了1万多处。我可以去揭穿他们。揭发涂刚？涂刚布局100年，天律阁现在都是他的人，而且这些卷宗是我写的，我过目不忘，所以才能发现这些字有修改。只是我如今牡丹境神辉尽失，恐怕是不能服众。那我们就去核查。核查？好啊。请出素元仙剑神器，3位仙官逐一操作，1份卷宗核查7个时辰，这成千上万处修改，800年，够不够？那我们可以……终于开窍了，查，当然要查，但我们可以先……老顾，云师妹，你怎么也来了？今天这可是高阶仙官议事。没错啊，我就过来学习的。这对你来说跨度也太大了吧？师兄，实不相瞒，我可能是个绝世天才。绝世天才，这么厉害？那是。哎，好了，我走了，又该有活干了啊。师尊，能不能稍微收敛一点点？好吧，场面好大，我好怕怕。师尊。莫判官称闭关，全是被架空，门下弟子也多数是中立派，除了我这个傻徒弟还在应酬，恐怕天律阁大部分都已倒向涂刚。听说顾判官近日调阅了大量卷宗，想必是有所收获。劳涂刚判官费心了，正巧，本官也确实有所发现，但需要大家一起看看。这些卷宗，本官在查阅时，发现其中几处数据，似乎和之前不太一样。老夫看来条理清晰，印鉴齐全，应该是不可能出错的。正是，这些都是常规卷宗，想必顾判官近日过于劳累，一时看差了。奇怪，上个月我核查这块时不是这个数啊。果然，跳出来打包票的都是涂刚的狗。云舒，你近日随本官查阅卷宗，也翻阅过相似的档案，你觉得如何？顾判官这是什么意思？他竟然问一个弟子意见？此等场合，哪有他说话的份？简直是儿戏！回顾判官，诸位仙长，弟子以为这几份卷宗早已被人修改。放肆！哪来的黄毛丫头，再是颠倒是非！这些卷宗都是经过层层核验，印鉴流程完备，岂容你胡言乱语？来人，把这个人给我拉下去！住手！住手！李长老，这天律阁议事堂从何时起轮得到你来说话？顾判官，此女胡言乱语，污蔑仙官，扰乱议事秩序。顾判官，李长老也是心急，所以也不知道，此女子上来便是无端指控。她既已开口，何不让她说完呢？话都不让我说完，莫非你想隐藏什么？你顾判官有描摹卷宗的习惯，弟子对比发现，这几份公示卷宗与顾判官描摹的初本有几十处差异。这些是我根据原始数据复刻的卷宗。明天你要说
是你提前描摹的。师尊，好芥末。这份灵脉采集原来只有900，如今却有3700，莫非是天律阁的灵笔自己生了灵智，自己改的？这群人为了开采灵脉，可真敢骗啊！开采完灵脉，拿灵石去卖换钱，或者换资源，真是打得一手好算盘。哼，谁知你所谓描摹本是真是假？说不定啊，是顾判官。你的意思是在质疑本官？不敢。既然大家有所怀疑，那不如请出溯源仙剑，核查问题卷宗，核查一处，便知顾判官描摹的对不对。顾判官倒是教了一个巧舌如簧的徒弟，不过你这小小的弟子，又怎能看懂如此深奥的卷宗？莫非是有人在背后教你，故意在此构陷同僚？涂刚判官所言也不无道理。我就说嘛，这顾判官还是很明智。正因为如此，才需要核查清楚，也好还大家一个清白。若是确认卷宗被修改，而本官的出本无误，则需要成立一个新的核查组，由本官亲自督办，彻底彻查这100年来所有相关的灵脉卷宗。什么？顾判官，这动静是不是也太大了呀？顾判官，你考虑清楚，此女子来历不明，却对卷宗乃至我天律阁的内部事务极其熟悉，万一是个奸细呢？是，顾判官，您切莫被小人蒙蔽了呀！弟子自入阁以来循规蹈矩，如今不过是提出问题卷宗，怎么你们是不敢核查？查，当然得查。这又是哪一出？云舒仙子，这么细微的漏洞你都能发现，真是厉害。涂刚大人，既然顾判官坚持，一味的阻拦反倒显得心虚。依属下看，不如就先从这7宗卷宗开始查起。看来叶兰侍从也认为该查，各位还有异议吗？看来都没有问题了。李长老，既然你坚信卷宗无误，那么就从你分管的卷宗开始，第一个查起。师尊，今日是否太过激进？站在明处又如何？涂刚视你为眼中钉100年，多我一个，正好看看底下藏着多少魑魅魍魉。弟子都明白，可弟子实在是担心您的安危，万一涂刚狗急跳墙怎么办？顾判官的心意我心领。100年前我孤苦无援，尚能存一丝生机，何况今日主动权在我，不是吗？师尊，当年的事，我你愿意说就说。如今的我们，就是各取所需。涂刚大人，现在怎么办？要真请出溯源仙剑，那7份卷宗肯定瞒不住啊！你刚才在会上支持顾玄成时，大人明鉴，顾玄尘此番来势汹汹，不过是借云舒之口试探罢了。可那7份卷宗一旦被查实篡改的话，7份卷宗不过是弃车保帅之计，让他们查，等他们核查完了，核查小组便会成立。到时候只要我们加入，把有问题的卷宗逐一修正后，你的意思是，等他们耗尽心力，却只查到7份无关紧要的卷宗时，那顾玄尘就只会落得个小题大做、构陷同僚的名声。妙啊！叶兰大人，此计甚妙，既化解了眼前危机，又反将一军。好，那就依此计下去办吧。是。李长老，不过这个云舒啊，可真是碍事，倒不如还是大人高明啊！去准备吧，
切记干得干净利索。是。叶兰，你心思缜密，相貌出众，我会把你送到首座身边，盯着他的一举一动。必要时，你可以用一些非常手段。如果他能对你产生情愫，日后行事起来便易如反掌。属下明白。首座大人，令茶初沸，请您用些在忙。只是让他修为暂退，不会危及性命。待大事已成。哎，你听说了吗？首座大人陨落了。涂刚说，只会让他暂时失去灵力。他竟然敢骗我！我亲手杀了首座大人。区区首座拥有神技又如何？中了锁魂伤，都得死。我从未想过你会死。我以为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顾玄琛根本护不住你。我想证明，我才是那个。这一次，我绝不会让涂刚得逞。总感觉有人在盯着我。这么快，看来他们比我想象的更肆无忌惮。云舒，你深夜在此鬼鬼祟祟，意欲何为？找到了，果然在你身上。证据确凿啊！李长老，好快的动作！昨日我才说核查卷宗，不过几个时辰，就在这里恰巧被你人赃俱获，这连环戏码排演的也太急了吧？那又怎样？有重大嫌疑，且证据指向明确者，可先行收押，给我拿下！有什么话，我们水牢里慢慢说。没有三思会审，仅凭这些简陋的栽赃，便要直接押入水牢？栽赃，在这儿，老夫说的话就是命令。等进了水牢，我可有的是时间慢慢审呢。哼，还想着顾判官来救你呢。他此刻正在用溯源仙剑核查那些卷宗，需要整整7个时辰才能抽身。等他察觉有异的时候，你觉得你会认罪伏法，还是畏罪自尽呢？调虎离山，他们竟然设计好了每一步。如果这样，可能等不到顾玄琛来。我现在身体灵力低微，强行动用高阶灵术，必然反噬，顾不了这么多了。带走吧。行贿、伪引、灵书、倒转。有意思，竟然可以使出上古灵术。云舒仙子，你可真是一次又一次的让我惊喜。叶兰，戏看够了吗？好戏才刚刚开始，不是吗？你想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我说了，这里适合审问，或者说适合谈心。告诉我，你究竟是谁？为什么你的一举一动都和他那么像？我不明白你什么意思。不明白，那就让我帮你回忆回忆。
当首座大人专注时，如果有人靠近，他右手小指会不自觉上翘，就像你现在这样。他思考的时候会不自觉地吞咽，虽然细微，但我观察了100年，绝不会出错。云舒，或者说，我该叫你首座大人。你疯了！首座大人早已陨落，我不过是普通弟子。普通弟子能看得出卷宗篡改，能让顾玄尘这般护着你，会上古灵术，承认吧，你回来了，对不对？叶兰，顾判官私闯他人居所，就是天律阁的规矩。我的刃你也敢动？老顾，人都到齐了。顾判官，这是误会呀！那云舒他窃取卷宗是事实，仙官们就算做事急躁有错，那也是为了维护天律阁规矩呀。是啊是啊，我们也是为了天律阁好啊。误会，误会，人赃并获。好啊，我今天就先收拾你。李长老，我今天就教教你，什么叫铁证如山。你分管的卷宗有27处的核心数据被篡改，他竟然真的在这么短时间内核验出来了，全完了！我的天哪，老顾这是连轮回的机会都不给他留啊！还有你，大人饶命啊！都是李长老让我这么干的。等一下，留他一条性命吧。仔细询问，看看涂刚背地里还在干什么。也好，现在是你了，叶兰。杀伐果断，清理门户。顾判官，你确实不再是那个只会躲在首座身后的冷脸少年了。你的遗言仅此而已吗？100年不见，没想到你的剑修竟达到这般地步，真是佩服。少废话！不愧是首座大人亲手调教出来的人，这100年，你进步何止神速？你输了，是吗？顾玄尘，杀了我，这世上无人知道9星琉璃蕊的下落。你什么意思？这世上唯一的至纯灵脉，只有我知道在哪儿。你想让它永远都无法解毒吗？死我也要拉个垫背的！老环小心！老环小心！云舒，云舒，金莲护心印，那不是首座大人独创的秘术吗？连老顾都没学明白，云师妹她怎么会？老环，看好这里，尤其是叶兰，别让她死了。判官大人，云舒仙子她本就有旧伤未愈，灵力枯竭，此次又强行催动秘术，怕是一回天乏术。知道了，都下去吧。啊，师尊，我该怎么办？你告诉我，师尊。
别离开我，不要离开我。师尊，师尊他擅长医术，而且见多识广，说不定他可以。师尊，求您救救云师妹。她为了救我身负重伤，而且她可能和首座大人有关。首座大人，那女子是不是中毒了？对，师尊怎么知道？果然。带路吧。是。锁魂伤失其本源经脉尽碎，寻常丹药对他而言就是毒药，只会加速其崩溃。莫判官，你怎会知道的如此清楚？就连锁魂伤也100年前，在他遇害现场，护住他一缕残魂不灭的人，是老夫。既然是你，请莫判官明示，该如何救他？情况比想象的更糟。你应该也知道，至纯灵脉被故意隐藏了信息。但是什么？还有一法，或许也可以对他有用。只是此法极为特殊，请您明示，哪怕上刀山下火海，散尽修为，本官亦无悔。简单来说，双修。莫判官，此法难道真的没有别的可以代替了吗？这与理不合啊！别无他法，此法并非寻常双修，而是阴阳续命之法。你需要以阴阳之道护住他心脉间的魂魄。此法需连续施为3日，每日至少3个时辰，灵力交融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师尊，恕弟子今日僭越了。无论如何，我只想要你活着。无论以后你如何责罚，要打，要杀，弟子也绝无怨言。哎呀，这怎么回事？浑身像散了架，尤其是这腰。师尊，喝药吧。我来吧。我记得昨天帮乐环挡了一下，之后便什么都不记得了。师尊。顾玄尘，你在干什么呀？你上哪学的不良嗜好？弟子犯下了弥天大错，亵渎了师尊，罪该万死，请师尊责罚。我们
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给我讲清楚！快把东西收起来，一会儿给我仔细讲清楚。快起来！莫判官，看来我来的正是时候。首座大人，你终于回来了。你知道，您遇害那日，老夫送您的护身符异动，老夫赶到现场，勉强护住您的一缕最为核心的残魂，但锁魂伤之力太过霸道，那缕残魂也被冲击得不知所踪。老夫只能制造你彻底陨落的假象，来迷惑涂刚。原来如此。锁魂伤原本已无力回天，是玄尘以阴阳续命之法，方才强行稳定您的生机。阴阳续命，是我想的那个吗？师尊，是你想的那样。正是，而且一次远远不够，需阴阳之气循环交融，连续3日。我这么大一把年纪了，能不受这种刺激吗？本来可以体面的死去。不能，首座大人，您得为了仙界考虑。玄尘，老夫有些话要与首座大人单独说，你先下去吧。下去吧，我也需要时间缓缓。是，师尊。莫判官，莫不是发现了什么？难道是涂刚？对，100年间已有7位持中立立场的仙官意外身亡或者离奇失踪，而他们掌管的职位最终都由涂刚派系之人接任。这是老夫暗中查证后整理的名单与可疑之处，请首座过目。好一个涂刚，真是狗胆包天！首座大人，还有玄尘这100年非常不容易，他干了什么？他当年闯入禁地，强行取回了您的魂灯，还好老夫发现的及时，没有让他被涂刚的人发现。真是胡闹！多谢您了。不，您要谢的人不该是我。玄尘他还……您知道吗？维系一盏残魂之灯，唯一的办法，便是以心头金血日夜滋养。此法极其损耗自身。什么？虽然不知道当年您和玄尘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但老夫是看着他长大。他不是心术不正之徒，而且在他的心里，始终极为在意您这位师尊。心头血日夜滋养100年，他该有多痛？这混账东西竟然用这种方式！真是奇了怪了，顾判官不喜欢甜香，怎么今日特意吩咐日后请殿都用这个？师尊，
这香闻着甜的发腻，让人头晕啊。嫌晕就出去，我喜欢。等等，难道当年他对我……师尊，时辰到了。我心中竟然没有一点排斥，反而更多的竟然是安定。痛吗？什么？心头写日夜滋养百年，痛吗？为了师尊，没关系。可是我痛。100年前，你离开的原因是因为我，对吗？我已神魂起誓，无论答案是什么，我都不会离开你身边。是。果然，我早该想到。不是要双修吗？走吧。师尊，等我。顾玄尘，你对他做了什么？我做了什么？如你所想，如我所愿。你居然敢趁虚而入！你这个卑鄙无耻的小人！趁虚而入，我告诉你，是师尊他自愿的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至纯灵脉在何处？说！这个地方必须我亲自带着你们去。你又想耍什么花样？你以为九星琉璃蕊这等神物是那么容易找到的吗？我告诉你，除了我，这世上没人能找得到。叶兰精通各种偏门秘术，如果不答应他，他绝不会轻易吐露信息。师尊那边不能再等了。首座大人呢？他等得了吗？好，可以，但是我告诉你，如果你胆敢动其他心思的话，你去哪儿了？去见了叶兰。见他？来，师尊。他说他知道九星琉璃蕊在哪里。真的假的？但叶兰说必须得亲自带我，不然就不告诉我们。跟他一起？疯了！你知道他是屠刚的人吗？你说什么？他本来就是屠刚安插在我身边的眼线。当年我遇害，他的那杯茶
功不可没。叶兰竟然也参与了谋害，等我找到至纯灵脉，我要亲手了结他。师尊，这些年您辛苦了。如果我当年没有离开你，一直在您身边，或许就不会发生这么多事了。现在知道后悔了，当年你走了那般干脆，把我气得不轻。这笔账，现在我可还记着呢。是我错了，我再也不会离开你了。可眼下，我们只能暂且信他一次，不然，我们没有别的线索。我们要万般小心。啊，对了，师尊，当年叶兰对您那些逾矩的动作，您与她之间到底……这一天到晚想些乱七八糟的，我把他留下，不过是将计就计，看看涂刚到底想要干什么。倒是顾判官这般在意，莫非吃醋了？师尊，第2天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别咬我呀！要连着3天，现在又是新的一天了。你慢一点，你属狗的嘛。能给师尊当小狗，我也愿意。你要点脸！这里就是了。还真是酒心琉璃蕊，但这地方格局险峻，万一叶兰在这里布下埋伏，我觉得这个地方有古怪。放心，我和乐环自有安排。那就好。凭什么？凭什么你永远只对他产生效应？酒心琉璃蕊必须要和至纯灵脉相结合，才能有效解毒，所以必须要在此布下九转涅槃秘法阵。古籍中确有此记载。去吧。真怀念啊，和100年前一样，让人不敢直视。闭嘴！若是惊扰师尊疗伤，我先取你性命。我守护了他100年，知道他所有的喜好，而你，顾玄尘，你这个对师尊心存邪念的逆徒，当年你说走就走，害他伤心了100年，你有什么资格在他身边？是啊。我无时无刻不在悔恨，当初为什么要离开他，才会让你这个涂刚的走狗有机会伤害他。不，我根本不知道，涂刚说只会让他暂时失去灵力，我不知道他会下杀手，我才会伤害他。我那么爱他，少废话！
那今天就都别走了。旋风宗的人，涂刚知道吗？涂刚，那个利用我的老匹夫，他得死，你也得死。杀了你，我就去杀他。动手！就这？我还真是小瞧你了。既然这样，那就……关心则乱呐，顾判官。你输了，还等乐欢来救你吗？乐欢早被我的人请去喝茶了，现在还有谁能来救你？师尊，不行，杀了你，毁了法阵，再杀了涂刚，整个仙界还有谁能拦得住我？到时候，首座大人也会是我的。你去死吧！去死吧！它能温养灵体，助你修行，危急时刻亦可护主。100年前决裂时，我以为它早已失效，原来您从未收回这份庇护，原来您一直在我身边，所以你也从未真正放弃过我，你只是在生气，一直在等我回来。护心灵玉，他竟然将这等宝物都给了你，凭什么？究竟是凭什么如此不公？那就一起毁灭吧！师尊，首座大人，区区蝼蚁，也敢动本座的人？
叶兰，你应该庆幸，本座回归第一个清算的是你。叶兰，你应该庆幸，本座回归第一个清算的是你。你的眼里为什么永远只有他？记住你畏寒的是我，知道你厌苦是甜的人是我，为什么从来都不肯正眼看我？正眼看你，看你如何一面说尽甜言蜜语，一面又将肮脏的毒药捧到本座面前。那他呢？他顾玄尘背弃你而走，我才是那个对你最忠心，会一直陪着你的人，愿意为你付出一切的人。哼，忠心，付出一切。你的忠心就是在我毫无防备时递上一杯毒茶，就是与屠刚里应外合，将我千年基业与性命当做你前进的踏脚石，还是像如今一样，打着救我的旗号，将我和我的徒弟葬送在此。叶兰，你这沾满毒液的忠心，本座只觉得恶心。是，那是因为我爱你。他顾玄尘背弃你而去，我才是那个会永远陪着你的人。他凭什么得到你的原谅？他不配。错了，玄尘离开是因为他自己画地为牢，困于心魔。哪怕最决绝的时候，他的剑锋也从未指向过我。而你，叶兰，从你来到我身边的第一天起，你的每一个笑容，每一次体贴，底下藏着的都是淬了毒的刀。你这种两面三刀的人，也配和本座提爱？那是你没有给我机会。如果你肯多看我一眼，如果你肯……机会？一个最开始就走在歧路上的人，没有任何机会。你的路，是你自己选的。哼！师尊，宣尘，顾宣尘，师尊，你没事就……你做的已经很好了，剩下的交给我，我不会再让任何人杀害你了。云师妹，老姑，你们没事吧？我和师尊来治。首座大人，首座大人，老夫来迟了。快！我不擅长医术，你快来看看玄尘。首座大人，伤势比看上去更重，需立刻找个地方稳住伤势，再行细致。那回静心院？不行，这几日动静太大，静心院怕是已被屠刚的人监视了。那还有其他安全的地方吗？老夫在附近倒有一处小院子，但怕是有些简陋。对，师尊那别院我知道，僻静的很，灵气比静心院还足，绝对安全。安全就行，快去吧。怎么样了？少佐放心，并无性命之忧。老夫已施法，再服以汤药，就没事了。乐环，随我一起去进药吧。是，师尊。师尊，我是不是还没睡醒啊？要不，你打我一下呢？云师妹她真的是首座大人？牡丹金乃天道所赐，如何做得了假？而且，你与她相处这些时日，当真一点儿都没发现。我就当她是个特别能惹事的小师妹，完了，师尊！我让他叫我师兄，我还勾过他肩膀，我是不是该给自己找一块风水好的地方了？
哎，慌什么？首座不在乎这些虚礼，而且他现在心思都在玄尘身上，没工夫搭理你。真的啊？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哎，不过师尊，首座归来，那老顾这块万年寒冰也该化了。先去送药。是，师尊。首座大人，药熬好了。这可怎么办？师尊说这药必须趁热服下，药力才能化开。我的个妈呀！这是我能免费看的吗？老顾啊，你小子行啊，躺着还有这待遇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好嘞，再见，首座您继续。哎，我让你去送个药，你这怎么跟被人追杀一样？哎，师尊，师尊，不可，万万不可！为什么呀？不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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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行！里面正在进行关键的药力疏化，首座大人正在给老顾梳理修为，咱们若此时闯入了，岂不是功亏一篑了？你的意思是首座大人亲自？对，就是那种零距离的接触。所以师尊，为了咱们的安危，咱们还是回避一下，等会儿再来啊！师尊，走，等会儿再来，等会儿再来。你醒了。是梦也好，师尊，你逃不掉了。不是梦，你小心点，别扯到伤口了。如今，连在梦里，你都不让我靠近吗？我上辈子真是欠了你的，孽徒。罢了，今日就当一回报臣吧。这是哪里？我怎么在这儿？所以昨天不是做梦。感觉如何？伤口还疼不疼？无碍了，师尊，让您担心了。那就好。既然无事，那顾判官解释一下。昨天晚上抱了一夜，什么意思啊？弟子并非有意唐突，只是师尊之前允许我那般亲近，如今怎么抱一下都不可以吗？强词夺理，那次是为了救命，与现在怎么能混为一谈？
在弟子心中，只要是师尊，怎样都是好的。你现在好像登徒子。师尊说是，那便是。首座大人，老顾，师尊熬了灵舟，你们结束了吗？待此事了结，我定要这死乐环去西南边境收那边陲的沙子，到底有多少？进。老顾，精神不错呀。是啊，托你的福，效果很好。不客气，不客气，都是兄弟嘛。傻孩子，一路走好。首座，既然玄尘已经好转，那屠刚血战，终须血偿，所以我已想好应对之策。判官大人，已经确认，从莫判官那边传出的情报，那顾玄尘在至纯灵脉遭到叶兰袭击，已经陨落了。好啊，好一个叶兰！本座倒是小瞧了他的疯劲。顾玄尘，离光教出来的好徒弟，碍手碍脚100年，终于是被自己给作死了。不过什么？叶兰也因受了重伤，不治而亡。叶兰一条丧家之犬，能为本座的大义而死，那是他的荣幸。如此一来，这整个修仙界没有一个人能与您抗衡了。传令下去，即日起，灵脉统辖新法，全面加紧推行。待灵脉尽在掌握，丰富矿产都将成为本座的囊中之物。这仙界的秩序，也该由本座来重新书写。大人深谋远虑，小的愿誓死追随。师尊这招死训果然有用，屠刚那老贼果然信了，尾巴翘到天上去了。骄兵必败，越得意，破绽越多。他既已摆好宴席，我们自然要送他一场终身难忘的宴会。不过就是要辛苦莫判官了，好好陪他演一出戏。老夫明白。我可太期待这次的仙盟大会了。老顾，你怎么就这么走了？老顾啊！你说着，师尊，咱们这样真的可以吗？哎呀，相信师尊。师尊，参加自己的葬礼，这种感觉好奇怪呀！哎，这是一种难得的人生体验。感觉怎么样，顾判官？师尊，还是不要有下一次了。我懂你，当年在西边，洛环说我陨落100年时，我也这个样子。叶兰，你个杀剑刀的，还有背后那些混蛋，我乐环跟你们不共戴天。幸好我们易了柔，要不然在这个场上发笑。顾判官英年早逝，实在是我仙界的一大损失啊！顾判官英年早逝，实在是我仙界的一大损失啊！不过，年轻人不懂得韬光养晦，终究是容易夭折的。空有天赋，如今落得这副下场，也是情理之中啊。屠刚，你什么意思？
老顾为了仙界鞠躬尽瘁，你身为判官，不缉拿真凶，反而在此诋毁他。乐环，注意你的身份，本官不过是陈述事实。顾全辰怎么行事刚愎，树敌众多？若不是他自身有问题，又怎会招致这般祸端？你放屁你！老顾比你这道貌岸然的老匹夫强1000倍10000倍，你就是杜贤。诸位都看到了，这便是莫判官教出来的好徒弟。目无尊长，狂悖无礼，正所谓上梁不正下梁歪，可见其平日里是何等的嚣张跋扈。师尊，放心，师尊自有安排。涂刚大人，您从一进来就句句不离顾判官，您对他的关注是不是有点过了呀？什么意思？难道你暗恋顾判官？您对他是爱而不得，因爱生恨？哎，这么一说，我想起来了，上次仙盟大会，涂刚判官确实死死盯着顾判官，看了半晌。而且涂刚判官从未公开否认过，这难道就是默认？对，涂刚判官，你处处针对我们老顾，原来是这种龌龊的心思啊，真令人恶心。你，哎，大人不要激动，晚辈就是猜测了一下。难道我是猜对了？您才这般羞恼。健康的恋爱确实让人羡慕，但畸形的爱情实在是精彩呀！住口！无知小辈胡言乱语，简直是不知所谓！呸！哎呀，师尊，这就是你说的分寸？效果不挺好的吗？增加了你的魅力，又恶心到他了，耳根清净多了。走吧。暗恋我很久了，师尊。方才你说谁喜欢我？不过是权宜之计，随口一说罢了。你告诉我是谁？我喜欢，行了吧？师尊喜欢谁呀？我喜欢你，顾玄尘，我喜欢你，听见了吗？我喜欢你。师尊，弟子也心悦师尊，至死不渝。我流云宗上下坚决拥护涂刚判官推行的灵脉统辖心法，此乃振兴仙界之良策。区区薄礼，略表心意，望判官笑纳。往日是我等愚钝，未能领悟到判官深意，还请执事代为转达。从今往后，我等为涂刚判官马首是瞻。正是，我等日后定以涂刚判官马首是瞻。好说呀。岂有此理！外面那些墙头草，一个个恨不得跪舔涂刚的鞋底。老顾才去了几天，他们就把首座定下的天规忘得一干二净。在绝对的权势面前，情义总是最先被舍弃的。急什么？现在他们捧得越高，来日摔下来时，才越痛越难看。就是。哦，对了，涂刚已经发布通告，于3日后在天律阁正殿召开仙盟大会，议题就是表决通过灵脉统辖心法，并推举自己暂代首座之职。
他还真是等不起，要给自己加冕了。本座这已死之人，又怎能不亲临现场，送他一份难忘的贺礼？这新的法子，刚大人大权在握，也只有屠刚大人能担此重任。看这阵势，大局已定，顾判官一去，莫判官一脉，正统算是彻底完了。识时务者为俊杰。如今屠刚判官势大，我等还是顺势而为的好啊。只是所有宗门灵脉都在屠刚手里，日后我等要想获得修炼资源，怕是难上加难，要看人脸色啊。难道就没人敢出来说句公道话吗？顾判官在时，诸位，灵脉修养之法已经推行100年，已经出现了太多问题。我等提议，仙界灵脉一切事务都交由屠刚判官统摄。诸位现在表决吧，同意的请举手。承蒙诸位道友信任。且慢，诸位仙盟同道，请扪心自问，你们今日此举究竟是出于公心，还是慑于为师？你们今日认同屠刚，待到灵气枯竭，天道倾覆，便是你我万劫不复之时。有这么严重吗？这样，莫判官，你是在质疑全场同道的判断力，还是在质疑本官？莫老，事已至此，何必再做无谓之争啊？保全自身，待来日方是上策，您就少说几句吧。你们，乐环，屠刚，你篡改灵脉卷宗，纵容门下欺凌同僚，更是于100年前手作遇害之事，脱不了干系。如此德行，何以服众？何以执掌权柄？什么？首座大人陨落，也与屠刚判官有关？真的假的？如果这样，放肆！莫判官，你竟敢污蔑本官！哼！首座天道，说的倒是冠冕堂皇，可首座陨落100年，天道可曾有过半分垂怜？可曾降下任何异象昭示不公？确实啊，难道天道也不认可首座了吗？天道早已将首座抛弃，离光根本不配。本座不配，难道你配？这是首座大人来了，是首座大人，首座大人复活了，首座大人是首座大人，真的是首座大人！我靠，诈尸了！离光首座，他100年前不就陨落了吗？天啊，是首座，真的是首座！牡丹镜做不了假呀！这真是首座，这真是啊！不可能，锁魂伤怎么可能会没有用？屠刚，你与旋风宗勾结，派叶兰在我茶中下药，又下手魂伤暗算本座，这不是欺师灭祖吗？这笔账我们怎么算呢？哼，此话怎讲？本官对仙界忠心耿耿，岂容你凭空污蔑？你说本官加害于你，可有证据？首座大人，您失踪100年，如今归来，便直指屠刚判官勾结。我直言，您远离仙界日久，这内情到底从何而来？该不是您为了重新掌权，欲加之罪吧？你，证据？那就让你们看看证据。他不是死了吗？屠刚，你要的证据来了。我靠！又诈尸了！屠刚，
你要的证据来了，诸位看好了，这是溯源仙剑何时后的卷宗。100余年间，你联合迅风宗，篡改灵脉卷宗，为了非法开采灵脉铺下的路。什么？那我们的宗门灵脉这些年莫名枯竭，难道是？原来是你！你这是在断绝整个仙界的根基。还有，害死7位仙官而留下来的血书。你竟敢做出这种事来！你怎么会有这些？纵使本座100年不在，这仙界自有秉持公义之人。还有，这是你让叶兰在茶中下毒，谋害首座大人的证据！谋害首座大人的证据！我根本不知道。涂刚说只会让他暂时失去灵力，我不知道他会下杀手。这太过分了！证据不在啊，涂刚。是啊，你还有什么可说？好一个铁证如山！顾玄尘、离光，是你们逼我的。本座经营100年，岂能没有后手？都给本座去死吧！几百年了，还是只会偷袭。你以为还是100年前吗？如今我早已不是一个人。不是一个人又怎样？睁大你的眼睛看清楚了，如今整个仙界全都是我的人。你们识相的话，是吗？各位，辛苦大家演戏了。恭迎离光首座归来！你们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如你所见，这仙盟大会不过是大家陪你演的一出戏罢了。是我跟你说，对，我跟你讲，待会问题一定要记好了，事后一定会这样的。本座忍辱折服，等的就是今日。本座忍辱折服，等的就是今日。等你自以为胜券在握，等你的罪证全部暴露，今日便将你这仙界毒瘤连根拔起。这一剑，为你千年修为，为我锁魂伤100年噬骨之痛。这一剑，断你仙金灵脉，为你害的每一位同僚。这一剑，碎你元神根基，为你践踏的仙界律法。今日，便以你之血重塑天规，以吾之名，判你神魂剥离，永镇天狱。恭迎首座归来，重掌天律。恭迎首座归来，重立天规。天律重归，秩序重立。凡我仙界修士，当恪守天规，违者犹如此例。
天凉。修为都回来了，还怕这点凉意？习惯了。百年间，总想着若能再为您做些什么，哪怕只是添一件衣。那百年很苦吧？不及师尊所受之苦万一。这里还疼吗？不疼，只要师尊无恙，粉身碎骨亦不觉疼。以后不必如此了。我既然回来了，便能护住自己，也能护住你。弟子明白，只是保护师尊是弟子心之所向，改不了，也不想改。那随你吧。师尊，从今往后，我不会再离开您半步了。天律阁、仙界，弟子与您同守。